别冲动，先过来，我们慢慢说。你闹够了没有？我天天为了你起早贪黑，累死累活，你有什么资格抑郁？有什么资格寻死？又是80分，我天天盯着你刷题，陪你熬夜，你就考这点分数糊弄我？我看你就是天天看电视看废了，心思根本不在学习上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早就享福了。给我在这里好好待着。你家孩子成绩不差，天天贪玩，以后不准再跟我家孩子来往，别带坏他。妈，你别这样，他很好的，你别乱说好不好？我都是为你好，近墨者黑，你不懂，我会害你吗？要不是为了你能考个好成绩，有个好未来，我才懒得管你交朋友。你能不能别随便干涉我的生活？都是因为你，我所有的朋友都躲着我。为了你前途，你还敢怪我？搞这些没用的东西，能当饭吃？能帮你提分吗？净做浪费时间的闲事。就这点进步就骄傲了？别人家孩子次次稳居第一，你还差得远。别有点成绩就沾沾自喜。我天天起早贪黑供你吃穿，什么都给你最好的，你怎么就不知道争口气？你对得起我的付出吗？宝贝儿，你终于醒了。对不起，妈妈错了，只要平安健康，别的一点都不重要。